台北又怎样？高雄不一样。我第一次见到潘董，他说：“邵董，你要做几颗星的？”我说：“我想做满天星，三年赔掉6-7亿。”结果去年基层加薪12%，中高阶加薪5%，我卖地让他们加薪领年终奖金。如果没有这些员工，我就是一个有钱的无业游民，在乡下真的很让人家瞧不起。我真希望有一天高雄人可以走路。TVBS 看板直播，每周日56台。